苏烈将军真的同意重开关市了。哎，伽罗姐，别忘了，这可是我提议的。终于结束了没有意义的对立，相互建立起信任，开始新的贸易。嗯，上，看这里。这些都是自长安运来的最时兴的诗集。全要了。哎，好嘞。还要买啊？大家准备了篝火宴会，庆祝护使成功。真的不参加吗？对了，这个送你。什么？读一下，你的偶像会更欣赏你吧。李白？喂，这是要我学习吗？我听说苏烈和李白是非常好的朋友。再见了。就再见。纵为浮云能蔽日，长安不见使人愁。将军也是这样想着故乡的吗？魔主为何出现在这里？给我住手！是你提议关市的真正目的吗？不不不！难道千枯城？得到什么都大错特错，蜀门转瞬即逝，唯有文明长存不灭，交给你了，伽罗。我来。我是个罪孽深重的男人，那一天都是因为我。
长城的和平结束了。我听信那道命令，武会挚友就是将魔种引来的犯人，那位玉成的朋友名字叫做圣。原来如此，看起来我们有个共同的敌人了。